观众朋友，大家午安，欢迎收看《未来事件部》，我是王志玉。现场为你邀请到是华兴投顾的总经理谢文恩，文哥午安。主持人大家午安，大家好。好，这个、文哥上个礼拜其实这个周线是收绿灯，对，那就是这礼拜其实没有那么样的非常乐观，对。但是呢，这个文哥倒是有预告说，今天礼拜一是时间先空后多，对，今天走势真的是这样，是的。那个股的部分也很神奇耶。还好吧。先进光，我记得文哥那个大家记不记得那个字卡，他还写错字有沒有。对，写错字还涨停板。这就是专业。什么啦？专业的写错字。对，因为主力就只看价位，只看那代号，又不看那个股民。我没有看过，你有看过一个老师每天错别字那么多吗？然后都好意思来跟大家讲。哦，还好你没看我 Line 错字更多，真的，因为我是用念的，因为我没有时间跟你在打字。对，时间就是分秒必争。是的，是的。对，那除了先进光，在精彩。对，精彩。哦，他那个精彩，那个时候我还心想说，精彩会不会已经完蛋剧情？逆行反转，对不对？因为又上去了耶。没错。对，所以文哥要好好讲一讲，因为今天刚好礼拜一，对不对？对。来，这个礼拜有没有什么样的规划？好的，那其实哈，今天这个行情上涨，我讲坦白，跌破很多人眼睛。为什么要这样讲呢？如果说你把礼拜六、礼拜天的报纸打开，他告诉你外资大逃杀。什么叫大逃杀？上个礼拜五的时候，外资在期货卖超，而且选择权布了 3.5 万口的空单。所以在现货的部分，你有没有看到上个礼拜外资持续卖超50亿？可能很多人以为啊，台北股市没量不会涨啊，然后美国升息之后，资金要重回美国股市，逮到机会全力放空。今天马上被嘎到一个外太空。我想请问各位哈，这两个礼拜哈，自从我们228长假之后到今天有大概两个礼拜时间，你有没有发现你这两个礼拜你不管做多也赔，不管放空也赔，你知道你的问题在哪里吗？又回到一个原点哦。基本上哦，我们就稍微让大家回顾一下。我请问各位哦，上个礼拜一台北股市有没有很悲观？均线盖头反压。上个礼拜有台北股市有没有很悲观？均线盖头反压。上个礼拜三台北股市站在月线之上，每一个人都跟你讲说要涨到10000多点啊，结果每一次每一个人讲的东西完全都没实现，你知道问题在哪里吗？又回到了个原点。我在节目当中，我就跟我强调，我说主力做手操作，还是架构在价格的观念，包括周线、月线关系价，包括一个多空主义心态。可是啊，如果说你还在使用传统的技术指标，不管包括均线，不管包括 K D， 或是那一些每天收完盘买最低卖最高的软体，很抱歉，这两个礼拜时间你应该输到一个所谓人仰马翻。那至于呢，主力做手它的一个所谓最及时的方向，我只要请问各位，很多。说小事啊，我还是不想说等到11点钟才看到你的节目，才知道目前主力心态到底是多还空。那没有关系啊，你可以想尽办法来到我们 Line at 里面，在 Line at 就以上个礼拜一为例，上个礼拜在9点26分的时候，我有没有很清楚的在未来事件部的 Line at 里面预告主力心态是个标标准准的多？我预告完之后，你们相信吗？你们根本不敢相信，因为你告诉我没有成交量。当你告诉我没有成交量的时候，我有没有告诉我的会员全力做多？就在短短三天时间涨了115点，还没完，一天过去了哦，就来到礼拜一的时候，我在节目当中我很清楚跟大家预告，我说9714点叫做空方报价，我也预告礼拜二台北股市会跳空开高。就预告完之后，上个礼拜台北股市是不是如预期跳开高？可是跳空开高之后，它有没有上下震荡？问题重点就在于说，上下震荡这一刀垂直杀是不是波段乱起跌的开始？因为均线盖头反压。很抱歉，我在 Line at 的时候，大概在9点21分，有没有看到时间？9点21分，我有没有很清楚预告主力心态还是个标标准准的多？就让我预告完之后，9点30分有没有一个免费的送分题，真的垂直往下急杀，跌破颈线，又使所有的技术指标翻空，又使所有的软体翻空的时候，我很清楚的告诉我的会员，主力心态还是个标标准准多，只有两天之内又涨了81点。好，然后主力心态礼拜一多，礼拜二还是个标标准准多。在礼拜二的节目当中，我也清楚跟大家预告，礼拜三的多方报价落在97XX。我也跟大家预告，礼拜三的时间先空后多。我要让大家了解我们全胜的一个方程式到底是怎么达成的。很简单，借由一个所谓事前的一个所谓规划。好，我等一下会用上个礼拜预告今天
然后今天去做比对，让你知道为什么你要不断学习，不断强化你的专业知识。那说老师啊，问题呢，三组非常重要的东西啊，你给我们两组，那中间这一组你没给我们，麻烦你自己懂得如何去做计算好不好？那这个97XX就是9702点，我有没有在开盘前 Line@ 里面很清楚跟大家做一个所谓预告，就预告完之后我只要请问各位看清楚哦，礼拜二的时候预告礼拜三9702点就是多方的一个所谓防守价，就预告完之后9:38的时候，我只要请问各位你再把你的软体打开，礼拜二形成了一个暗头之后垂直往下杀，出现放空讯号，尾盘收最高。礼拜三我就不信每次暗头都是假暗头，再垂直往下做急杀，9:38的时候你再放空，我告诉我的会员又来到了一个所谓的满足点，就一口气有没有涨60点，就礼拜三台北股市有没有重新站回了一个所谓月线。那为什么我一再强调投资朋友你要去学习主力做手的思维，因为很简单，今天主力做手跟一般投顾老师跟一般散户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在于说，一般投顾老师一定要等到站上月线的时候才告诉你做多，可是主力做手他今天之所以成功，今天之所以啊一台车一台车只要有新款的车，不管包括法拉利不管包括宾利，他们不断的买进，最主要是为了犒赏他从散户这边瓜分到的一个财富。我请问各位，主力赢投顾老师就只有一个地方，就在于 one step ahead 的预测。麻烦哦，真的哦，如果说大家有空，麻烦你把上个礼拜三的重播带调出来看。上个礼拜三我们小玉在主持节目的时候站上季线，小玉啊，我们预告礼拜四开低，当时我说礼拜四开低跌破，怎么可能？外资转卖为买耶，这个行情就是要上去再变哦。为什么礼拜三齁，你都可以问我的会员，尾盘几乎收在最高的高点，我叫他们绕跑，因为很简单，我知道礼拜四台北股市就是注定要开低。好，只有预告完之后，礼拜四台北股市不是有开低，那开低的时候礼拜三不是全台湾每一个人告诉你站上月线回撤月线就是千载难逢的好买点，而这个好买点刚好遇到主力心态，是一个标标准准的一个所谓强空。那主力心态强空这件事情，我再来一遍哈。很多人跟我说，谢老师啊，人家哈都是直接把 Line@ 的一个所谓 ID 写在上面。我先问大家一件事情哈，你现在手机里面应该有至少7个 Line@ 吧？好，7个投顾老师 Line@ 那个的讯息，有的人甚至于高达13、14、15个。那我请问各位，那些投顾老师的讯息对你有任何的帮助吗？他们一定哈是要等到收完盘或是跌一段之后，他会告诉你他的软体好在一个小时之前有放空讯号，就今天台北股市涨上去收在最高的高点，他会告诉你他的软体在上个礼拜叫做买讯哦，原来看图说故事也可以出来当投顾老师哦。那基本上呢，我的 Line@ ID 好只给有缘人，只给要想成功的人，我的 Line@ 会在里面很清楚的跟你预告主力做手的方向，就像上个礼拜一有没有跟你预告主力心态多，有。上个礼拜有没有跟你预告主席现在多？有。上礼拜三有没有跟你预告主席现在多？有。上个礼拜是当台北股市开低的时候，我有没有跟你预告主力心态是一个标标准准的强空？就是因为主力心态强空，上个礼拜是9:05还跟会员预告哦，说老师跌这么多，拉回就是买点，跌到月线，跌到乌龟线啦、啊、就有没有往下再多跌了将近有80点？因为主力心态是一个标标准准的空，而主力心态空这件事情，我有没有在三立财经台11:04:16预告的非常清楚？而当外资看到主力心态空，在当天他们是不是卖了8894口现货的部分，一口气卖超100亿？结果当你看到现货卖超100亿，再来一遍，上个礼拜四，有时候觉得说，我真的要谢谢。我真的要先谢谢我的会员啦、啊、就是因为我们不断的一个所谓行善布施，就诚如我跟大家报告的，行善布施有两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因子，就好像我请问各位，我在节目当中我们介绍一坨拉苦的股票，
然后对的拿出来跟你讲，错的当作什么事都没发生。就像我举例3374的金财，很多投顾老师也许看我会员多，所以他在节目当中说金财准备会倒状反转，准备即将大跌，甚至6188的广明，甚至包括先进光今天拉到一根所谓涨停板，你有没有觉得老天爷对我特别特别的好？我可没有介绍一拖拉股的股票哦，因为我说过了，我今天我们所做的每一件善举，老天爷主力助手他都看在眼里。再来一遍，礼拜四台北股市一根长黑 K 棒，技术形态或是基本分析比你们还差的老师，只会告诉你外资大卖这个行情你要很小心，外资大卖这个行情你要很小心。我在上个礼拜四有没有跟你预告，来到 96XX 你千万不要杀低。田先生，我有没有救你一命？好，你不是告诉我要崩盘吗？你多单停损没有关系，还好你没反手放空，否则到今天收盘你又要坐得哭。我跟你预告，来到 96XX 你千万不要杀低。好，第一个跟你预告，老师啊 96XX 是什么差？那我请问大家，我跟智玉，智玉跟我难得两个会同时出现在电视上面，跟纸片人一模一样。我在88理财有方，我有没有很清楚预告935就是多方的一个所谓防守价？老师你唬赖我们，你在节目当中讲 96XX， 就在智玉节目当中讲935，智玉没错吧？我讲935吧，很好记吧？935就是支撑。那为什么有这样差别？拍谁啦？因为我这个人齁很简单的。基本上齁，你如果说你是我的会员，你想想看我跟其他投顾老师有什么不同。大部分的投顾老师，我说真的连接战的勇气都没有，都是等到收完盘拿软体出来唬烂，齁根本永远都做不到单，然后每天跟你讲大赚。可是我的做法很简单，我今天有不得不接战的理由，因为会员只要赚钱他们就会布施，他们会布施的情况之下，我们会得到更多的一个所谓正向的一个所谓报偿。所以说啊，你要观望，你去找别人，齁你千万不要来找我。那我请问各位啊，在8:49的时候，我有没有预告9604就是一个所谓多方的一个所谓防守价？就预告完之后，礼拜五在9:23的时候，有没有真的往下急杀到9604？9604挡不住之后，嘣，又来到955啊！结果尾盘有没有收在相对的高点？谢谢会员，更感谢老天爷跟主力舵手的支持。所以说，如果你认同，好，已经验证两个礼拜哦，你认同我的一个所谓操作逻辑，还是老话一句，我的逻辑很简单，时间、空间、主力心态，差一天真的差非常多。不相信再一遍，我在上个礼拜我跟你预告，今天的时间先空后多，这是我上个礼拜我在节目当中跟大家做预告。那重点你们很好奇，那到底是几点几分到几点几分是多，几点几分到几点几分是空？来，不用猜的啦，你在 Line@ 里面我有没有写的很清楚，而且你是直接看到这一个所谓手稿，我在里面有没有提到10点以前叫做空方时间，之后是一个标标准准的多方时间，你要感谢今天10点以前的空方时间。再变，张先生他今天下午带枪投靠，带枪投靠之前他也是谁量齁，跟用的软体多难用。我告诉各位，如再变哦，如果齁你知道，你假设你没看到这张，你知道昨天我跟你预告今天时间先空后多，你再怎么笨也不能看到急杀放空啊。空方再教不大家一遍，空方时间两条路可以走，不是盘整就是一个下跌，对不对？好，我请问各位，今天干嘛？早上上涨，因为空方时间你不用急，下来又回到原点，这叫盘整。那麻烦你去问我的会员张先生，所以说没谁量齁，因为你用的软体真的。我想张先生的一个所谓例子应该很多人目前也面对，今天9:46跌破颈线形成复合式头肩顶的时候，很抱歉你的软体已经叫你放空。可是在9:46，我有没有很清楚的告诉我的会员主力心态是一个标标准准的多？就这样子又是30点了。
如果主力心态是空，它就跌到这边。主力心态多，它又涨回去，这是为什么？你是需要在第一时间拥有主力心态最主要原因。那当然我知道，并不是每一个人都跟我一模一样，你无时无刻都坐在椅子上面，不断的看着大萤幕，帮会员创造绩效，帮自己创造财富。那重点就在于说，你哪招来招去，没要紧。好，比如说呢，你是个计程车司机，或是你是个医生。你说医生，我总不可能一边开刀的时候一边看电脑吧？可是问题，当开刀休息、中场休息的时候，你一样可以把你的手机拿出来，就可以在第一时间看到主力做手最急的方向啊，有没有非常明确？有没有非常非常简单啊？主力心态空就啪杀这一刀啊，主力心态多啊，有没有一路涨到今天收在最高的高点？有没有非常简单？有没有非常非常的明确？有吧？有吧，所以说全方位360差一天真的差很多。除了给你鱼吃之外，我们要教你如何学习主力做手的钓鱼技巧，因为大盘我已经解完了。至于我刚才解盘吗？没有吗？没有啊。有啊，同样这张刚刚你们看，除了看到十点钟以前昨天预告今天之外，我有没有预告收大于9697，就是一个止跌讯号。至于今天收盘收多少？9697.34，对，你为什么？你为什么要多0.34点？我也不知道啊。不是，你为什么9697算出来？我为什么算不出来啦？你问我的学员，怎么样的？你养小鬼哦。可是养小鬼没比卜卦更厉害。那你卜卦，你用乌龟壳哦。我认识一个王姓主持人哦，我厉害啊！唰唰唰唰，哇，打击支持涨停板，我应该厉害。对，养小鬼你也敢跟他摆一样在，我唰唰唰唰，而且涨停涨停涨停再涨停，那不然你为什么？没有啊，这是事实，这不是造假的东西啦。因为你盘前就算出来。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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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这是刚好而已啦。外星人，外星人。因为我收到9697嘛，所以说注定明天开高，可是明天时间很复杂，这很少我这样跟你抢时间的，我明天空多空多。啊，如果有机会回撤这。对啊，至于什么时候看到四段时间啊，这是四段啊，空多空多，然后最后又多、哦。对，空多空多，对啊，对啊，对啊，四段时间没有啊，这可能跟那个 FBI 的好朋友非洲 Reserve。那你这也怎么算养小鬼哦？啊，养这时间呢、欸？没有时间，就是因为今天十点钟以前空方结束，它杀下9:46，让我们上车就不亮又上去了。那你时间怎么算？时间课程里面慢慢的算，要花时间去找时间，然后找十号时间之后，你可以慢慢的算。哎、欸，我的东西是要拿计算机，不是叫你们这边养在这边甩子的，没那么容易啦，好不好？所以赶快抄起来哦。所以解盘根本不需要五秒钟，因为我一这个人很大的志向在哪里？很简单，我在节目当中，我先跟大家做预告。那预告完之后，你事后有没有得到完完整整的验证？那么什么叫验证？同样股票也都是一模一样，解盘需要五秒钟吗？解股票需要三秒钟？我再问大家一件事情：今天广明再创下一个所谓波段上面新高，我是今天才告诉你广明的吗？我在12月初有没有一个老师能做到波段上面的一个所谓操作？没有的嘛，每一个好像都跑龙套，然后点一下广明涨的时候我有广明，金财涨的时候我有金财，先进光跌下来不敢在节目当中讲了。不管包括广明、上银、凌华、亚德、金财、阳城、先进光，我有没有在节目当中做到事前的预告？事后你有没有得到完整的验证？好，就好像337的金财35.7，在节目当中跟你预告买进，之后连续加码买进，就一档337的金财，一口气有没有涨了5只的涨停板？同样的3362的一个所谓先进光，我有没有在25.5跟你预告？没有。没有啊，我25.5没跟你预告，真的啦，我25.5我可真的没有在节目当中跟你预告。可是如果你拥有我们的讯息，当时在2月22号到今天35.3涨了9.8，你咋贵口的股票免坐，你要咋丢个老师我没急，你要咋丢你也探高碗贵口呢？这是空升取了高碗贵口的，总共一只涨停、两只涨停、三只涨停、四只涨停板。好 ,25.5, 我真的没有在节目当中讲。可是有一个价位我在节目当中我真的有跟大家报告啊。3月2号的时候我告诉你30块要买回。就30块买到之后真的抓下来，你真的不敢买嘛。因为你看不到未来，你看不到先进光的主力现在，你根本不知道人家主力做手针对这张股票到底做多还放空。
那就下载我们的软体，非常明确，非常简单，代号输进去之后，马上就可以知道每一档股票主力做手到底是做多还放空。再来一遍，好，30块那一次你错过没有关系。38妇女节，你说我跟你一样38好，没关系，我就直接在节目当中做到股票不用争。好，这个叫做大版的谢文恩，至于这叫小版的谢文恩，好，连遥控器都比较小版一只。我们预告，讨论你看不到，应该看得到哈。我说 30.88 就是先进光另外一次的一个所谓买点。25.5 笨猴的。不 ,25.5 笨猴的笨猴的。30块笨猴的领嘎呗。再来一次跟你讲 30.88。就从 30.88 到今天 35.3, 4.42 块。你可以大赚4万多块，又两只的涨停板，同样6188的广明，在38妇女节的那一天，不然你以为我这种超高的观看率都是投资朋友看好玩的、哦？那我请问各位，为什么我敢在节目当中事前去跟大家预告？因为很简单，我要大家选对专业。我预告你得到验证，你选对专业，你会跟我们一起来行善布施，帮助那一些需要被帮助的人。老天爷主力作手，他自然就看到眼里。好，这是上个礼拜的布施单元，快速念过，不是全部念啦，没说时间啦。包括听语文基金会、红十字会、红道老人机构、喜憨儿心路基金会，还有角儿爱心基金会，再从角儿爱心基金会。我们往下延伸到伊甸社会福利基金会，再从伊甸社会福利基金会来到，哇，这比较长一点，台东基督教安宁社佛之家附设南投家园，说是台东的基督教协会在南投的家园，再从南投的家园我们来到了财团法人天主教福利会。感谢会员你们的爱心捐款，因为有你们真的台湾变得更好，而台湾变得更好的同时当中，我们也变得更好。那你们还是老话一句，如果你们得到事前的预告，事后也得到完完整整的验证，全方位360差一天差很多，改电话时间拨通电话叫做玩家群。好，我们休息一下，稍后马上回来。具全球视野的操盘团队，才能驾驭股海财富浪潮。华信投顾真心照顾，速播领航专线02-2392-3988，2392-3988。微技除湿机对静音标准近乎苛求，只为让你安静好眠。微技除湿机，台湾制造，专业自动化生产，除湿清净，一级节能。微技除湿机，守护健康生活。微技竟有威力。来自工研院实验室顶尖技术，天然萃取，不含西药成分，有效发根复活，快速见效，效果满意。法旺旺洗发精精华液，男女适用。康士美力大生技购物网奇摩商城热烈抢购中。好，欢迎回来，这文哥，你之前讲股票都飞上去了，对，那像广明还可以追吗？有时候我觉得一件比较有趣的事哈，我问大家一件事情哦。广明有没有很正常？有齁，从上银广银凌华，凌华不正常不要买齁，凌华不正常嘛，因为没有量嘛。好，上银广明，然后3374金蟾，一到先进光，我问大家一件事情，我在节目当中介绍股票有没有很正常？那可能是我盖股票，好，我不盖股票你们不习惯，因为投顾一定要盖股票。好，不盖股票人家觉得说老师啊怪怪，那我柯林那我叫喝康啊，你们不是要先验证吗？没有，我只能跟大家强调啦，为什么我所跟大家介绍股票大家不敢去买，因为很简单，你没有我们的软体，你根本不知道人家主力作手他是怎么样让小数变成大数，他是怎样进行的一个所谓波段上面操作。应该不用讲齁，上银当时跟你预告完之后也涨了12345又
好，涨了六只涨停板。那同样包括3374的精彩，乃至于到一个所谓618广明。那么重点就在于说，我们除了给你主力心态之外，我们也会在里面提供最及时的一个所谓讯息，因为我们让你一档股票能做一个波段操作，让你小数真的能够变成大数。就像广明跟上银要 key 派之前，我有没有在及时讯息当中很清楚的跟你预告，包括先进光也都是一模一样。而且有广明呢，从29块跳到42块，那接下来这大数据的一个所谓行列会走到多少钱？很简单，又要依赖我们的软体了，因为我们的软体是全台湾唯一一套给你非常明确的一个主力心态，而且你只要会开电脑，你就会使用。更重要的，给你讯息之外，又能预测所谓的多空的一个所谓防守价。好，就好像当你知道多空防守价，你是不是到165.75就是上银的加码点，就一口气又涨到200多块钱？就像你知道的一个所谓多空防守价，一档先进光30.88，你又敢买，又赚了两只涨停板。就好像你知道的一个所谓多空防守价，一档广明，你是不是也能掌握39.15的一个所谓买点，就今天又创新高？而且从我们的软体手机版正下方都可以看到主力做手的一个方向。记得全方位360真的世界无敌重要，搞定王贤拨通电话再做完整的下去。今天非常谢谢大家收看《未来事件簿》，我们明天见。